那落了雨了，弄起把葱子摘起。旁边的酒还保管得可以，还没空闲。给它摘到那箱子头。你没地头摘，自己摘在高头噻。给那土翻松一下，要不然摘起它不便。要挖下去，你那锄头不得行，只好我来挖。再发了。再细一点。嗯。那落大雨最适合摘那些了。好嘞，摘完了，弄些把那玫瑰花插下这儿，不然到时候吹大风也怕吹断。你看我家说什么去捆一下，跟他绑好。绑好的嘞。那下弄好了，开几个南瓜回来切，稍微没烂菜。要得。那南瓜啷个切？都要看噻，看你妈啷个弄嘛。做南瓜边嘛。哎。哎呦，那个好多刺哦。把老子举着了，你再好打一根给你嘛，要给他捆到哈，捆得到。现在还开起的，看到没得？那几朵开起好漂亮啊！到时候怕也长到天上去哦。放得到天上去啊？你不怕，你有本事上噻。那不是我在拿嘛，你在捆。外头拿盖给他弄。外头那个不用绑哦，他那是绑的长的。不用绑，你也要绑起嘛，他往外头掉的嘛。这里看还有没南瓜？有，拿好几个的嘛。那里有个老南瓜。啊，哎哎，对的，那个瓜还安逸，就是要那个瓜呀。这一顿吃不完喽。吃不完就两顿吃嘛。还是个玩玩，安逸，拿回去弄嘛。那海椒又得红的。弄那头就可以了哈，我这黑皮墨水还不到。那个南瓜是熟好了的哈。切成薄片片。蒸起，拿出来蒸起。要得了，弄出倒出来，真的好怕哟，把它累烂。看起来好像在熬你根一样的。倒点白糖。倒点面粉。倒油，开始落了。我来炒起锅一锅的放上。给它弄薄点儿，上嘛，老太。它冷一会儿噻，那个来你来上嘛。嗯，好甜。甜不甜？你没甜的，你是不是把粉放错了哦？那个要放糯米粉的嘛。糯米粉没得，我的灰面粉代替是一样的噻。过去就感觉有点像灭霸的味道。这个名字应该叫南瓜灭霸。以前光弄那个灰面的糯粑粑是一样的。开饭了。我来吃个粑粑汤。嗯，那个好吃，比那个糯米粉好吃些。下酒母，这些正宗的是放糯米粉，啊，没得的嘛，放的面粉是一样的，还可以。再整一个大的。我要整三个了，
是不是啊？鸡鸭有那么香？是啊。你吃饭了？我吃了爸爸吃的菜就可以了。我这是第四个爸爸了哦。希望你吃的吃的噻。